以往只是针对东山乡的素心红茶评鉴，今年首次扩大到全县，因此参赛茶农与件数有增加。除了东山乡茶农之外，也有来自三星、大同、礁溪的茶农来尬得。21位农友提供了65件茶样参赛，全数具有产销履历或是有机验证的溯源标章，而且经过农药残留检验，未检出农药残留高达63件，占97%。今年度，咱特别吼，要甲大家报告，就是讲，咱今年度有21个农友来参加，那啊，宜兰县政府真有心吼，将咱所有的这个地号的，拢摕去做这个农药的检查，啊，经过检查出来呢吼，目前呢有21个农友有65点，其中呢有20个农友甲63点的这个地号呢，拢是零检出的，当然吼。这65点全部拢是有迄个生产履历，哦，拢通啊溯源。但是呢，更加重要就是讲，即有目前有63个拢是零检出的，所以咱会使向消费者咱来讲哦，咱会甲将这零检出的呢，统统列为这一次咱的鼓励的对象。啊，咱当初认为咱主要的啊主要的奖励金哦，本来补贴某某一点哦，哦，拢每一个农友一人500块。评鉴由农委会茶叶改良厂邱垂峰副厂长担任主审，依照茶叶的外观、水色、香气进行评比后，最后会评出金钻奖、银钻奖及真钻奖等3个等级，建议售价每斤分别为3200元、2400元以及1800元。传统的红茶都是不没有什么搅拌的，那我们是结合，因为茶农已经做好习惯的红。乌龙茶的技术，所以我们会把乌龙茶的技术融入到红茶的技术出来。那红茶一个特色，适合冷热泡。然后台湾我们东山的素心红茶里面可以不加任何糖。国外的一些阿萨姆大一种的话，你一定要加糖加牛奶。但是我们诉求的茶叶是一个保健的健康，所以我们不添加任何的东西。素心红茶跟整个宜兰的整个红茶的所有的发展。啊，在目前在全国来讲，啊，这相当占有一定相当受欢迎的程度哈、啊。那我们希望我们这些农友啊，可以秉持了这样子传统的啊巧工的精神啊，跟茶艺好的茶艺技术啊，来带动我们整个啊宜兰县的红茶。优质的素心茶，茶品水色橙红，清澈明亮，香气带有花香、蜜香及甜香，滋味回甘。在春冬茶以外，东山乡拥有自有品牌夏茶，也就是素心红茶，经过多年推广，已受消费者喜爱。宜兰新闻记者黄竹汉采访报道。